让小帅尝尝我的八宝葫芦鸭，先倒上一层辣椒油，再来上一点小米辣。你这是搞什么呢？你快尝尝，这都是辣椒，这怎么吃嘛？你吃吧，内有乾坤哦。那我就再信你一次。我以后再也不相信你了。年轻人不能太急躁嘛，说了没有乾坤嘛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